刚才那个历史当中也是说了，就是说是这个如果就是我们当我们就是比如说在这个修行上呢，就是遇到了一些这个困难，或者是在自己的这个修行呢，就是不成功。那原来我出家的时候呢，当时我就一段时间呢，就是因为自己也发现到，就是外面有各种各样的一些这个外援啊，就然后好像就是出家呢，就是不能这个成功，然后一段时间的话，那就是专门这个念，虽然这里的一些修法都是不太懂，但是呢，很多老人和很多上师的这些口传当中呢，就是说是祈祷这个通过这个七句祈祷文呢，祈祷莲花生大师的话呢，就是自己的所有的这种这个意愿呢，就是圆满实现，如愿以偿。说一段时间的话呢，就是特别的这个祈祷啊，就是后来的话，我自己也到目前为止也是感觉啊，就是当时的很多很多的这些这个委员的话，那就是好像稀奇般的，就是这个消失啊，就是全部都就是就不能这个成绩。就我自己呢就是觉得就是的确这个莲花生大师的这种加持是就是不可思议，就应该在这个不信佛教的人面前，或者说一些这个有邪见的人面前这样说了，那他们都可能认为是我们在自吹啊，就是在自己呢就故意就是开始这个吹捧，会可能这样想的。但实际上自己通过就是多年的这种这个修行也好，就是一些这个这个祈祷的话，那就是有非常大的这种这个力量。就因此我们很多这个道友啊，就是平时呢，就是在这个遇到一些种种的这个修行上的障碍也好，心理上的一些这个魔障也好，在那个时候呢，就是的确这个祈祷莲花生大师是很这个重要的就是蒙你祈祷上师莲花生，决定不被为缘所转变，就是原来那个就是占经论的作者就是给曼文波丹增罗入啊，就是他是这个用这句话，我们的上师主义宝呢，就是经常也是引用这个这句话，不仅是引用，就是老人家也是经常不管是我们这个眷属也好，学员也好，在这个里里外外的，就是出现一些这个障碍的时候呢，就是经常也是这样这个祈祷祈祷之后的话呢，就是在末法时代当中也是，不管是这个弘扬佛法、自身修行呢，各方面呢，就是确实是有了这种这个显著的这种这个效果。就所以我们在座的很多道友呢，有时候自己倒是很想呢，就是变成一个很好的修行人。可是呢，如果我们没有一个强有力的这种后盾没有强有力的这种这个靠山的话呢，很困难的就很困难的。就像我们末法时代的修行呢，云间的这个太阳一样的，一会儿的被魔障遮着，一会儿的被违缘遮着，一会儿的被外面的各种各样的这个邪道邪思就是会这个遮蔽我们的就是这种这个道性。就是所以说呢我是始终也是这个感觉就是大家要将自己的这个修行，比如说一个出家人呢，你永远的是这个戒律清净就是将自己呢变成一个名副这个气势的一个出家人的话呢，那么就经常这个祈祷莲花生大师的话呢，会这个随时随地都是会这个保护我们就有了这样的这个保护杠的话呢，我们就是很顺利的，就是度过各种这个违缘的。如果一个在家居士的话呢，他也是在这个恶劣的环境里面呢他的这个修行呢，就是圆满的，就是33种是如今呢也是极为的这个困难，就的确这个困难重重的。那么这也是就牵出一些这个违缘就能得到这个成就的话呢，就是也需要就是我们的这种这个上师三宝的这个加持。就是所以那么这个刚才前面的这个公案呢，就是大家也应该清楚，就是只要我们通过这个信心和恭敬心这个一心一意的这个祈祷的话呢，那么就是念思的话呢，就是一刹那间就一刹那间呢就是它会这个呈现在我们面前，就让我们所有的这种这个困难痛苦就是也是就是通过它的不可思议的这个威力来可以这个加持的。如果我们没有祈祷，没有这种加持，没有什么这个呼唤的话呢，虽然
它有这个不可思议的这种价值，但是呢，也不一定在你面前现身啊。比如说这个我们去货的那个金子啊，那个火金金子呢，就是如果你没有对着太阳的话呢，虽然是你的这种这个金子呢，就是可以就是接受这个阳光的让你，但是呢，你没有对着它的时候呢，就是始终是这个阳光呢不能这个照射到你的这个金子上面。一旦你把这个火金呢，就是对着这个太阳的时候，虽然这个太阳呢就是在这个无比遥远的地方，但是它的光芒呢就是这种这个非常稀有的，以希冀般的呢就是直接呢就是照射到你的这种这个镜面上，然后呢就是你可以呢就是产生就是它的这个火光啊，就是产生它的火光。所以我们自己的这种祈祷和我们自己的这种这个平时的这个修行啊，就是这是的确很重要的。有些人的经常也是讲啊，就是这样是这个观心就可以呢，就是没有必要就是念咒语啊，念什么祈祷文啊，这些都是多余的事情呢。我个人的话呢，就是这是就是对个别人呢，就是根基非常不错的，就是像那个。经典当中也是有特别立根者的话，那就是自然安住当中呢，就是一切的功德圆满，就是也有极个别的这样的。但我们大多数的普通人来讲呢，一定要就是通过祈祷文，通过念咒语啊，这种方式来就是与这个诸佛菩萨这个相应。现在有些上师的是说那个就是我们的这个祈祷文啊、咒语啊，就像是这个接收器一样的，就是有些时候是我们这个念咒语呢，就是打电话一样的，就是但打电话跟这个念咒语有点，我有时候像这个比喻的话呢，就不是很这个适合的。打电话的话，对方如果换了电话号的话呢，我们怎么按也是这个打不通的，就是然后但是诸佛菩萨的这种名号呢，就是始终是不会换的，就是没有说是这个莲花生大师以前用那个这个七句祈祷文，就是现在好像已经这个21世纪不用了，就是没有这样的说法。所以说我觉得就是通过打电话的方式来能不能比喻倒是不好说，但是也可以就是某一个不方面的话，那就是也可以与他的这个对方啊，就是接通关系，就是也可以从这个层面来讲的吧。不管怎么样，我们这个平时比如说你念咒语的时候呢，一般来讲是这个人的心呢，就是会这个平静的。就是你不可能是一边就是生特别大的这个嗔恨心，就是然后呢就是边念咒语啊，就这也不可能的。然后生特别猛烈的这种贪心而念咒语也不可能的。因此一般来讲，我们平时也看到有些修行人呢，他在这个做功课啊，就是做功课的时候呢，就是起码。不管怎么样，在那个时候呢，他的这个状态是比较这个清净的就是极个别的可能偶尔呢，就是也会产生一些分别。然后他在这个诵咒语啊、念咒语的时候呢，就是那个时候就是他的这个心情就是很这个平和的。所以我们在历史上呢，就是有些高僧大德一辈子都是念什么多少亿的那种这个咒语。可是其实这些高僧大德的话呢，平时对生活也好，对世间的各种杂乱的事就并不是特别的去执着。他一心呢，就是把这个吃咒呢，就当做一个很重要的事情。那这样的话呢，就是他的这个心情呢，大多数的时间当中呢，就是还是很清净的就很清净的。我们平时生活当中也可以看得出来，就是有些人是平常这个吃咒的话呢，他在这个生活当中的各种烦恼呢，就应该说是非常少的。就应该可以说非常少。所以我们在这里就是大家就一定要知道是这个莲花生大师的这个祈祷文的这种功德就是应该说是非常非常大的。